大米饭这样做，全家人都夸你是大厨。五花肉切成厚厚的薄片，瘦肉选用前面那条腿上的，别问我为什么，嫩。切好的瘦肉加老抽、蚝油、生粉腌制。这时候准备我最喜欢的五丰稻花香大米，皮皮对比过很多，教大家选用这种5常基地直接种出来的正宗稻花香。清洗干净，和平常一样煮熟。开锅满屋香气扑鼻，油热下五花肉，煸炒去油，放蒜子、豆豉、大红椒、88粒盐一起炒香，再放腌好的瘦肉，加生抽、老抽，大火翻炒均匀，最后放一把蒜苗。去锅啦，再把炒好的肉倒入粒粒饱满的米饭中，搅拌融合，肉汤拌着饭，太香了。你还有什么大米的花式吃法吗？快一起参与趣味米食料理挑战赛，一起解锁大米的花式吃法。